如果你们的车启动发动机以后也是这种响声，那么说明你们发动机已经出现问题了。那么我们镜头拿近一点来看一下这一个发动机试验台到底有一些什么样的响声。首先我们听到的是一个比较尖锐的响声，这一个响声我怀疑是这根皮带太松了，导致了这个发动机在带动发电机运行的时候，这根皮带出现了打滑，所以就出现了这种橡胶摩擦的一个尖锐响声。还有一个比较沉闷的声音，我怀疑是正时壳里面那个正时皮带太松了，或者正时张紧轮太松导致的。那么现在我们就把发动机熄火来验证一下。熄火以后，我们先来检查一下这一根发电机皮带，我们可以清楚的发现确实很松。那么现在我们直接把这一根皮带把它调紧一点，然后我们再来发车试一下，看这个尖锐的响声还有没有，我们就能够判断出来这根皮带失火会导致一个这样的尖锐响声。那么现在我们皮带已经调紧了，然后我们直接发车。来，我们镜头看这里。现在我们已经听不到那个尖锐的响声了，说明导致那个响声的原因就是皮带松了，这个位置打滑导致的。但是我们还是能够听到那种沉闷的声音。我们只要把这个发动机的正时壳拆了，就可以检查得到我们的发动机的正时皮带和链条是否是松的。那么你们看，这一根皮带已经非常松了，然后这个张紧轮也是松的。现在我们已经把这个发电机的皮带轮装上去了，然后我们来把发动机启动。现在我们来看一下，为什么这个皮带松了以后会导致发出响声。其实道理很简单，当这个正时皮带松了以后，它会跳动，跳动的时候它就会发出响声。现在我们把这个张紧机的弹簧把它放到这个位置，然后我们把这个皮带调紧一点。好，来着车，看到没有，兄弟们？这个皮带只要变紧了，它就不会跳动，不跳动的时候，它这个皮带是不会有响声的。现在你们来听一下，这个发动机的声音要比刚才要小了很多，但是我们能够清楚的听到有一个哒哒哒哒哒的响声，这个响声在很多车上都会有。那么很多兄弟可能在想，这个响声是不是发动机拉杆了？其实这种响声我们要听这个发动机发出来的一个位置。来，我们镜头拉近一点，如果我们能够听到这个响声是在发动机的上半部分，也就是这个盖子的附近的话，那么说明这个响声是气门响。如果发现这个响声是在我们发动机的下半部分或者油底壳那里，那么说明是我们的发动机跳缸响，也有可能是我们的发动机轴网出现了问题导致的一个响声。那么这一台发动机我们能够清楚的听到响声就是上面发出来的。现在我们就把这个气门室盖把它打开，来看一下这个气门间隙是不是很大。那么我们在测量这个气门间隙的时候很简单，当这个气门完全处于关闭的时候，我们拿这种铁皮直接把它伸到我们的这个气门摇臂与这个气门最顶上的这一条缝隙里面去。如果伸进去的时候很轻松，那么我们就拿出来读一下它的数值，现在是0.50，这个间隙应该不会很大。那么我们标准的值应该是多少呢？如果是进气门的话，一般是0.25左右。那么我们找到0.5，把它伸进去。看到没有，很轻松，可以伸进去，说明这个气门间隙没问题，而且伸进去的时候有一定的阻力才可以拉扯动，说明这个间隙是正好的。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为什么这一台发动机会有响声呢？我们目测应该是这一个气门的间隙太大了，你们看这样摇的时候都有很大的间隙。那么我们不管是0.50的还是0.几的，我们把这一个塞齿所有的铁皮都可以放进去，你们看放这么多，说明这个间隙应该有差不多2-3毫米了。这个气门有间隙以后，为什么会导致发动机有响声呢？其实原因很简单，当这个凸轮轴在顶动这个摇臂去压下这一边这个气门的时候，它首先会要来消除这一条间隙才会去动作的。所以呢，你们看，当这个凸轮轴带动它转的时候，它就会响一下，然后当我们的气门弹回来的时候，它又会要弹到那边凸轮轴上面又响一下，在我们发动机运行的时候，这个摇臂就会上下这样跳动，就会发出一个哒哒哒的响声。现在我们就把这个气门间隙把它调到正常的位置，然后我们再来启动发动机试一下。在调的时候，像这一种发动机是有这种调节螺丝的，我们只需要把上面的这个螺母把它松了，然后把中间的螺杆往里面调，调到拧不动的时候，然后我们回1/4圈，然后我们拿这个塞齿把它塞到这一个位置去。测量到合适的间隙以后，我们就把这个外面的螺母把它锁好。现在这个气门间隙就已经调好了，你们听，声音很好，不会有那种异响了。你们听，这个声音比我们刚才没有去修之前要好很多。这个声音应该是可以出厂了啊，兄弟们！如果你们的车启动发动机以后也有类似的响声，
那么你们只需要按照我这个方法去检查、去维修，就可以解决问题了。但并不是你们的车这个皮带松了，只是单纯的去调紧一下就可以了，因为这个皮带不可能自然松的，有可能是它老化拉长以后导致的一个松。如果是皮带老化拉长导致的一个响声，那么我们调整是没有用的，我们需要去更换全新的发电机皮带和这个真实皮带的套装。为什么是套装呢？因为这里面还有一个张紧器，或者还有一些固动轮之类的，我们一定要把那2根轮子，把那根皮带，包括外面的这根皮带也要去换掉，这样的话就可以解决刚才的那一些问题了。如果你们发动机顶上也有那种类似的哒哒哒的响声，那么我们只需要去更换气门顶筒，或者我们去调整一下这个气门的间隙就可以了。在调整气门间隙的时候，只有一小部分的车型是有螺丝可以去调的，大部分的车型是需要去调整气门顶筒的一个厚薄，才可以把这个间隙调回来的。还有一部分车型是不需要调的，如果有响声的话，就是我们气门顶筒有问题了，或者我们的机油压力太低了。因为这种车型，它这个气门间隙是通过一个液压顶筒，通过这个机油压力来自行调节的。如果那一种车型有响声的话，基本上是油压不够，还有一个就是顶筒损坏导致的一个响声。